这段时日可算是累死小姐我了，战天斗地，防狐狸，最后还弄个子虚乌有，还差点冤枉了我家魔王。你可千万别放松警惕，那如果是我家素素，方圆五里，但都不可能有母的，更别说将军了。你与将军虽已有夫妻之名，但未行拜堂之礼，不如补办婚宴。 说得也是啊，我跟将军就差拜堂之礼了。嗯，我欲与锦儿结连理，素素完婚。只是，现在情势不容乐观，朝堂大臣对我虎视眈眈，危机重重。我不愿让锦儿与我一同陷入危机之中。将军，所言极是。为防夜长梦多，我要与将军速速拜堂，免得旁人惦记。嗯，我的大婚。 必须要轰轰烈烈，宴请八方。乡里乡亲都来吃好喝好。小姐所言极是，我与夫人的婚事必须秘密进行，唯有可靠之，方可知晓。嗯，将军所想甚好。我要敲锣打鼓，欢欢喜喜地告诉全天下，我沈恩锦要与将军成婚了。小姐所想甚好。此刻我便去找夫人。我现在就去寻她。 大操大办！弃我今日要与将军成婚，必定要把自己风风光光的嫁出去，务必要挥霍无度，人尽皆知。怎么了？将军不肯为锦儿花钱吗？并非锦儿所想。那是何故啊？锦儿与将军的婚事，一生一世就这么一次。 在将军心里这么不重要？哎，本将军怎会不知道锦儿所想？锦儿是本将军想要用一生守护的人。本将军定要将这天底下最好的给我锦儿。那又为何？朝廷大臣在我身边安插细作，恨不得列出罄竹难书的罪责来。我还没有找出背后之人是谁。 你是朝廷监军，我乃边关将军，二人皆为公职，关系不该过于亲密，更何况是行廉礼之事。什么狗屁监军！我才不要当呢，我只要做你的小娘子。锦儿，此话中听。那婚事怎么办啊？ 你我可先不顾朝廷之事，难道你不为你的人着想吗？我的人？萧素之事，危机难料，你我再如此高调行事，恐生变化。素素，柔柔，罢了罢了，低调就低调吧。 锦儿果然是本将军深明大义的小娘子。不过我有个条件，婚事可秘密举办，
但该有的喜庆职责一样都不能少。谨遵金军之命。华押为证。